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全民新娱乐，我是 Cassie。电视剧《一生一世》已经大结局了，而《你是我的荣耀》已经大结局了，将近一个月了吧？当初《荣耀》的时候，很多人在弹幕里发，于途晶晶的人设就是偶像剧里的天花板人设了。乔晶晶这个角色在日常生活中就很少出现。而该剧在播出的时候，正值神舟12号载人飞船执行飞行任务期间，因此引起了非常大的反响。女主热巴的人设是当红女明星，科研人员加女明星的搭配也是让观众非常的喜爱。杨洋与迪丽热巴的高颜值搭配也是让不少粉丝及观众朋友们都非常喜欢的。这部剧中的阵容非常的强大，除了两位一线的男女主，还有吴倩、金晨、胡可等人的特别出演，在阵容上已经赢了。再加之该剧是以游戏《王者荣耀》为主线，也吸引了许多与游戏相关的粉丝前来观看这部剧。于途是一名航天设计师，高颜值、高智商、高情商，不管是搞科研，还是谈恋爱，又或者是打游戏，都是一把好手。乔晶晶是令人瞩目的大明星，和她的名字一样闪闪发光，亮晶晶。在这部剧里，不仅有男女之间的情爱，同时还有于途对祖国、对科研、对祖国的航天事业尽心尽力奉献的爱国之情。《一生一世》作为周生如故的现代片，开播便引起了不小的热度。其中，周生辰作为男主，依旧是任嘉伦扮演。他是从事化学的科研人员，之前在德国工作，在不来梅的实验室上班，感觉他的生活除了科研还是科研。他告诉时宜，他是研究金星的，他要让金星也变成一个适宜人类居住的星球。我们也可以这么简单地理解他的工作。除了科研工作者之外，他还有另一个身份，就是家族企业的继承者。他们家的财产非常的丰厚，产业众多，房产众多，是学霸中的霸总，霸总中的学霸。该剧的女主角时宜是顶级配音演员，在小说中的时宜是一个绝世大美女，美貌无人能及。而在电视剧中是由白鹿出演，也是把这个角色演绎得活灵活现。他们的爱情来得很快，但一直都在。相识于广州的白云机场，用邮件联系，在西安再次相遇，没见过几面就直接确定了关系，订婚、结婚，二人发展速度非常快。虽然认识时间短，但是他们义无反顾在一起了。他们之间的爱情虽有羁绊，但一直都在。周生辰作为科研人员，确实感觉他的生活除了科研，也没有其他什么事情一样。放开乱七八糟平时的家务事不说，确确实实他与女主谈恋爱的时间非常多。这么一说，感觉周生辰这个科研男主没有于途热爱工作呀。科学家配明星，男的造福人类，甩出天际，女的闪闪发光，美出银河系。可是追完《一生一世》之后，突然觉得吧，于途人设天花板这话真的是说得有点早了。如果把乔晶晶跟时宜放在一块儿比较，他们的幸福感谁的比较大一点？结婚前自己所拥有的，乔晶晶跟时宜有两个相似的地方，她们都是独立女性。乔晶晶跟时宜的工作其实都差不多，一个是大明星，一个是大明星们的幕后工作者。乔晶晶的工资当然很高，大家也都知道爽妹子一天能挣几百万的事，所以乔晶晶估计也是挣这么多。时宜可能挣得没有乔晶晶多，但是也不会少。看时宜一个人住的房子就知道了。所以，作为社会主义新女性，她们都有足够的经济能力让自己幸福。她们都出自非常幸福的家庭，乔晶晶以及时宜都是出自非常幸福的家庭，良好的家庭环境养育出优质的花骨朵，她们的父母随时都是她们的后盾。从自身以及父母这块出发，乔晶晶跟时宜其实非常相似。也就是说，这两个新时代独立女性，无论有没有爱情，都会活得非常优质。她们都能自己给自己面包，而且都有非常爱她们的父母为后盾，所以她们择偶、情感需求才是最关键的。她们从伴侣那里得到的优质的物质生活，从这个点出发，乔晶晶怕是要输了。因为跟周生辰比起来，于途真的是跟追剧的观众一样屌丝。
于途只能坐地铁往返于乔晶晶跟自己家，而周生辰家里摆满了豪车，还配有司机小司丫鬟。于途为了钱想放弃科学工作重新开始，而周生辰送时宜随便一个东西，要么就是七位数，要么是故宫藏品。虽然时宜跟乔晶晶可能不会在乎这些，但是客观来讲，周生辰的有钱程度真的无法想象。所以这一局无论如何也是于途输了很多很多的爱，这个嘛倒是不分伯仲的。不过如果把周生如故再拉出来，我估计乔晶晶还是输了，因为毕竟时宜跟周生辰跨越了千年的爱恋，而且上一世周生辰时宜双双挂掉，所以这一世的感情寄托了上千年。这份深沉的爱会让观众不自觉地认为周生辰跟时宜永远不会分开，他们从生下来就是要跟对方结婚，然后白头偕老。反观于途乔晶晶，两人之间其实是有很多不确定的。他们两个人都忙，都38岁了，于小乔还没有出生，至少离多让一部分观众特别担心他们会不会离婚。而人家周生辰想在家陪媳妇儿就陪媳妇儿，想把实验室弄到哪里就弄到哪里，反正家里有矿，什么都不怕。结婚后他们得到的社会地位，周生辰跟于途的人设都是科学家，两人小时候都是天才，而且这两人都比较忧国忧民，他们除了谈恋爱之外想的最多的是振兴民族。你是我的荣耀里乔晶晶说他以于途为荣，也就是说于途获得的贡献获得的社会地位都是乔晶晶日后的荣耀。一生一世里虽然没有大事渲染周生辰的忧国忧民，但是大家可以去周生如故里去看看，周生辰那忧国忧民应该丝毫不逊于于途吧，而且应该也是超过于途的。因为周生辰的社会地位以及雄厚的经济基础决定他的成就一定是高于于途的，再不济也能跟于途打个平手。从这个点出发，嫁人后的乔晶晶跟时宜获得的社会地位还是时宜稍微胜出。婚后生娃需要做出的牺牲，结婚最大的不一样就是生孩子这几年了。一生一世原著里周生辰跟时宜生了3个孩子，2个女孩一个男孩。你是我的荣耀原著里于途乔晶晶生了一个女儿，可能作者也会觉得乔晶晶如果生几个孩子的话就只能辞职做全职或者做于途的贤内助，作为热爱工作的乔晶晶让她放弃她会高兴吗？而周生辰跟时宜大家为什么会认为哪怕他们生3个孩子时宜也不会辞职？因为周生辰太有钱了，感觉周生辰可以把时宜的配音公司开到自己家里，然后时宜一边工作一边带娃就当娱乐了。而且周家这么大户人家，连穗跟林飞林叔就能帮着把娃带大，更何况时宜生娃后还能请很多保姆育儿嫂，反正几千间屋子的老宅都是周生辰说了算。所以不管时宜生多少孩子，感觉他的幸福都不会受到威胁。而乔晶晶这块感觉不是那么确定，可能也会很幸福吧，但是关在老婆沈静以及小李老婆的怨言在先，感觉上晶晶如果跟于途生孩子，晶晶要舍弃的东西很多，这可能也是导演一直没让于小乔出生的原因吧。这跟挣扎在现实中的我们需要面临的问题其实是一样的。结语，总之周生辰以一己之力让天下男人成为穷矮矬，连于途都被他比下去了。当然大家看到的东西可能不太一样，可能有人会觉得乔晶晶更幸福也说不定，但是这不重要，重要的是不管是于途还是周生辰现实中都不会有，就算有你也得成为乔晶晶时宜这样的，所以大家都散了吧。